出发挑战快乐向前冲。我特意开了辆长城炮，这样我赢得了冰箱就直接拉回来了。目的地山东济宁，全程1000公里，出发！你们瞧好吧，必须拿下！1000多公里，开了12个小时，我们到达了比赛的现场。看不看这一排冰箱？我是有备而来，我开着车拿到冰箱，我直接就拉走了，是不是？看我一会儿的表现吧！健美界的大旗我来扛，快充的冰箱我来搬。接下来有请今天的第一组挑战。为什么这次又要卷土重来呢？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重新爬起来吧。展示一下肌肉。3、2、1，开始！哇，这个就是臂力啊！保存实力可以了。博士挺身，不能输啊！哎呦，把腿并上。哎呦，哇！谁说把腿并上？你上来。有信心吗？有信心，闯到最后一关，拿走大冰箱。孙良轩说我们这赛道都给他跑出残影了，你是想让快还是慢？最快，最快是不是？好，是，那就最快，速度拉满，来吧，冲！我都没有见过赛道这么快过，对不对？哇，都已经连成片了。哇！过来9几过去。我摸两条鱼回去，第二关脚滑了一下，要不然呢，先把它跑回来，就那一下，失误，小小失误。哎呀，有点几口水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情况？父皇在，厚着脸皮在脸上。快乐向前冲，继续冲！哇！我服输啊！再来闯一次，不然这人就是要毁开他了！嘿，走了，咱就是舍不得离开的。哇！看刚刚这怎么样？好的。哎，第二关不能再落水了啊！在哪里练好了一样，继续在哪里？这冰箱是你闯关成功的吧？对对，卖给我们，真的吗哥？我这从哪了？要吗哥？要，咱们准备给你了呀。就是准备卖给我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买一台回去给我的学生们交代一下。同学们，冰箱拿到手了，这趟没白来啊！哎呀，这趟没白来啊，差点就空着车回去了。